大家好，这一节接着来学这款双色双面叶子云宝针。没有学过第一集的，点我头像找到这个封面去看第一集。之前我们讲到了28行，现在是要织29行。第一针滑下线，绕到前面，第二针带线，织4下针，这是第一针，4下针完成后是左边的3并1。套回去，把这2针盖上来，接着是2下针，然后来看之前中上3并1的这一针，在这一针再织叶子1针，织出5针。接着2下针，右并一，织左边的3针，把这2针盖上去，然后7下针。左并一，2下针，1针放5针。2下针，右并一，接着4下针，完成后又是不加不紧的织3行，3行织好后进行第二次加紧针，第二次紧针，之前是织了4针，这里就是3下针。这是第一针，2、3，同样是这针和前面这针紧针，这里是左并一，接着这里3下针，1针织5针，3下针，
右病宜。五下针。左病宜。三下针。一针至五针。三下针。右病宜。接着不加不紧再织三行，再进行第三次加紧针。第三次紧针织两针，先放上面。接着这里织一二三四，织四下针。加五针。再织四下针。右病宜。中间织三针。接着是左病宜。四下针。接着右边一。这一排完成后不加不紧的再织三行，再接着加紧针。第四次紧针。织一针，接着五下针。
右病宜。宜下针，左病宜。五下针，一针至五针，最后一次加紧针，治好冰针。左边一，然后这里是六下针，接着又是一针放五针。这里六下针，右病宜，这里是三针病一针，把前面的三针撑一下，同时挑下指后面的两针，把这些针末全部套上去，让中间的这一针盖在头上，六下针，然后是一针织出五针，这边六下针，一针下针结束，接着又是不加不紧的织七排，这个花型就完成了。这七排完成后，又是重复之前上一个视频教大家的第一至二十八行，然后再从二十九行重复三十六行，这样来回来回的重复，就可以织出这个花的高度。我织完这一行，教大家怎么收针。紧针的最后一组花型，刚好和这个相同，从这两侧加针，这两边紧针，这个也是一针织五针，把这一组花织出来，等于这里织好了三并一，这两针加针五侧，这里是加针五侧以后再织，不加不紧七行就紧针。收针，收针在正面收就行。第一针以下针的方式滑下，第二针是一针下针，直接至上针，套收一针，把线从针的后面带过来，上针至下针，套收一针，线下针两根线同时织，织上针，再套收，就这样一直
收针完成后把线头缠一下就可以。